那个黑魂一啊，我是真的一点都玩不下去了。我决定来玩一玩我的堕落之主。终于见到了第一个 BOSS。一开始打的时候，他系统一直在跳新手教程，说格挡可以大量的积攒加时条。格挡加时条，这是不是又和我的只狼似曾相识了？后来试了一下这个游戏的格挡，发现手感特别好，可能是它的判定非常的宽，而且这个用格挡打起来特别好玩，就站在原地等它来送，滚也不想滚了，药也不想喝了，就想着起反正死了也还有一条命，如果不是被打到连平 A 都懒得 A 一下。看视频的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个贱逼。目前在这个游戏里面也才见到了第一个 BOSS， 然后找到了这游戏里面的火机场，暂时还没发现这游戏的分点，目前也还感觉妈妈撒吧，至少没有让我觉得起像在黑魂一里面一样像个怨妇一样。我希望游戏能够让我感受到一点快乐，如果没有的话那就算了。最后就是来个我的胜利小球。Young man, come on now. There's no need to be down. I said it, young man. Pick yourself off the ground. I said it, young man.